这面的口感太喜欢了。但到山西菜有可能不好吃，或者你觉得面肯定好吃。他那回头人家厨子说，山西运城大盆鸡摇滚炒鸡两顿96。我们俩来一个38的就行了。或者让他给你加个配菜，加宽的豆皮2盆鸡，给你建议一下2块5，然后进行一份。那就加呗。我觉得这个你俩中午都别饱了，都吃不动其他东西。为啥？咱运城的饭都比较实惠。我为啥我点个小份儿呢？麻辣串5块钱。哦，这是后焦虑时候麻酱还是怎么的？微微的麻辣，麻酱味儿挺香的，但是它那麻酱挺稀的，挂不到上面，就浇在上面有点味儿而已。我说这个干的口感很均的，煮的呢时间很长，但这个汤不是特别香啊，汤不是特别有味儿。好了，小份大盘鸡38，然后单加了一份宽粉和豆皮5块钱，43块，加上不叫麻辣串吗？5块钱，48块钱。面呢？对呀，面呢？这个是没有面的吗？鸡块微甜，带一点酱香。这个鸡肯定是之前炖好的，鸡肉比较松散，这菜里边土豆都好。粉面一样，这个它面是单要还反着？嗯，豆皮还挺有味儿，尝尝欢口。酱香微甜的笛口里，突出了某一种香料的香味儿。但说实话，我不太分得清楚是分得清是什么。老板娘，面，面马上给你上啊。好嘞。你要辣条子还是饸饹面？饸饹面。好，我给你倒了啊。啊。我们有2份面，这是1份。饸饹面。这饸饹面泡在这个红油汤里边，感觉怎么样？哎妈呀！哎妈呀！我觉得咱俩好像不用第2份面了。嗯，你尝尝饸饹面的口感，和昨天手擀面是完全不一样。这个面口感也非常好，紧实有弹性有韧性，不错不错，是吧？这你觉得能找着那个摇滚炒鸡吗？简直不行。但是这儿满大街都是摇滚炒鸡，我就想尝尝。我相信我就在这儿步行肯定能找到一个。看那锅尝尝，你看没看那摇滚炒鸡肉软挺多，小份儿，小份儿差不多的，微辣，微辣一点吧。江西人真的是一个高压锅在那边。对，草莓汁儿，小甜水还没气儿，真的有点草莓的味儿，就香精小甜水。菠萝皮，这就是饮料。你看啊，1:52开车，现在12:40，好着急哦。待会我们就得一边赶车一边摇滚，司机快点，撤。都要开了啊！不这样，这样那个扯面，那个扯面啊，有一份就行。这怎么看菜量啊？看看菜量吧，38块钱，摇滚炒鸡，这和大盘鸡区别真的还是蛮大的，更明显麻辣的味道。这个是现炖的，这个肉的口感更有弹性，更紧实一点，味道麻辣微甜，不太咸。土豆这玩意儿粉面粉面还有啥说啊？我更喜欢这个摇滚炒鸡，因为鸡肉的口感更好，不是麻辣味更冲一点，那个花椒的香味还挺香。我点的那个扯面大片擀出来，称完了丝，这个面有点像河南烩面的面，这个面片这面的口感我太喜欢了，但到山西菜有可能不好吃，或者你觉得面肯定好吃，口感倍儿棒，弹性韧性嚼头都有。它这个汤比刚才大盘鸡的那个更浓稠，因为里边土豆多，你要吃面条什么的挂得更好，就更容易挂汤。刚才吃头一口我觉得口清，现在我觉得不觉得口清了，它这麻辣味儿真冲，这基础的口什么的都够了。
好，这儿老包吧，老包吧。